你上去我秒一个就好了。一对演员。没事没事，我知道你们不想让我们两个等太久。我懂的，我懂的。想让我再来一把是吧？啊，换个号吧。你已进入一级战备状态，加油，特种兵！友情体验卡，他们两个应该是不想让我们等太久，直接上头了。哥，我懂的。要我这不，我也是，我以为是那个打大炮那个人就一个人，想着过去看一眼。我靠，一下给我藏起来了，太惨了。一起掉他们好兄弟，一起掉他们好兄弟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马导你自己跳，马导节奏走乱了啊。阿木，我跟你讲，你400米跳伞，你就直接拉着，你不要又垂直又拉过去，你就直接拉，你不要怕它会扎太中间，不会的。OK。它那个开伞不会，不是看进度的，它看地面的，看地面高度的。你就直接400米，就直接45度角就直接拉就得了，非常准确的。两队三队哥，这波四处得拿下飞船呀，得是吧，确实他不给我枪了啊，又没枪，我打残一个，我被放倒了，我在顶上没事，安全，完了没枪，捡到枪捡了个 M24。 绿点那边，绿点那边，好兄弟，绿点绿点绿点，好兄弟们，我操，子弹不够，淘汰一个了吗？海王淘汰三个，淘汰三个了，绿点绿点快，他们估计也要来了，哥我们再往下背，已经有人落了，落哪了？落我这了吗？落我这了吗？落得快，你落得快，有两个落过去了，三个都落下来了，我打残一个，标记了一个，有一个，我下来了，后面落一个，好，等一下来帮忙，海王别在上面了，我点到好多人，你直接找机会下来。哇靠，阿木的标挡住了，我看不到，我跌了，我以为他是已经炸了，那个人他防区就两个人，有一个是人机，我打到那人机我以为他队友，马导，你后面这个防路人，前方有危险，退，马导，退，你要被夹了，退来我这边，我这个标，之前右边还有一个人的，你这里落了一个绿点，那个是个人机，我打到他几枪的，又落了一个，没子弹。他要出来点破了，你看有个脚步，漂亮，开会了，这里有一个闪落到哪边防区，
我们守的那个矿区。我到底小心后面那个房了、啊。啊，掉了。掉了。不吃牛肉干了，不吃了，不吃了。在你那的，二头麦道，我这里有物资。太远，我去拿辆炮。往内鬼去了，那我不打了。好，好，嗯，好。那我留局了，留局了，兄弟们，往内鬼去了。没了。被咬了吗？全是，全过来了。现在马打到沙头。把他要没了，哦，这有个，看你们打完最后一波，目标，刚拉马倒了哥，我过来了，来不及了，哎呦，马倒也要看电影了呀，两个三个，我操，这走位，我靠。子弹太小了，不敢打啊！必须拉近点才打啊！远点，我子弹不够，掉十二发。不能进，打了快跑！三个大喊！我操！嗯，有药没呀？打个有力的位，他们没有车，你打个游击弹，这我可以打个游击弹的。打个游击弹，看完看完，他们有架打我就看完了，他们要是没架，我活着我就不看了。下不去呀、啊！就一个了，完了，这个 bug， 他包里，房子，都跑了。他们也没那么肥吧？他是救起来一个吗？救了一个。他没起来。